你虽叫阿九，难道？哼！难道你是如何得地出名？莫非你进入过地狱？哈！无进入地狱，又如何窥破你文中之秘？杜连官以敖九剑，敖九剑，不是你九万人顶住的那口古剑吗？此剑在当年对抗兵役剑文时，被剑文消化断理，想未到，竟然受剑文所染，化为剑灵，竟切出武器杜连官，自己定造躯体，这就是咱民用上风的真相吗？后也自4000年后，精灵暗守张阿九，阿九渡剑5山中，天意一时神照光。你将天地主宰比作最后也子，是自己为天地主宰精灵暗守的传人，但到头来，你不过以一弓剑影自说一样，拢是剑灵所化而已。哼！剑灵所化又如何？人什么全不能完全为我所用，我将去强行扭转机灵。好！只见小军提早转身，攻入人什么之力，顿时消微精神，用使天地混动动，一棍暗武功。小心，也力量提升所归。海底路，好！文就一车cham如林，迎接现在。对面之位，力挺着的一剑。你替我肢体联盟，以比武比破，又怎是真的天天魔精元，以及掌握历史相连的武器对手呢？完都有的强攻，好！怒不可遏，小quân攻将小quân，威胁回还，就是。快走！你迎着我天魔的心灵吗？逆天魔功融合别界之招，两大心力宏伟加强，南境文松与南韩，这时小军再难抗衡。可能。如何享受的风归顶？风切重点，如平剑，小气精神，以下最轻的救援，要用在场修行，做最残忍的手套。